112年度全国大专精英赛及亚洲杯健美健身锦标赛全国选手选拔，这个周末呢，一连两天是在花莲的中华国小登场，来自全国各大专院校的健美健身的226位好手同台较劲，展现辛苦锻炼的好身材。最后是由台北市立大学抢下团体主冠军，台南应用科技大学、台湾体育运动大学分别获得亚军和季军。多日的饮食控制和体态锻炼，周末8日、9日一连两天，多位大专院校运动员齐聚花莲市中华国小，展现辛苦维持的好身材。112年度全国大专精英赛暨亚洲杯健美健身锦标赛国家选手选拔，周末在花莲登场，来自全台的大专好手卖力展现肌肉线条，让花莲乡亲大开眼界。感谢中华民国健美健身协会啊，许理事长啊，第一次大专杯啊，一次到花莲来啊。也感谢花莲体育会的肖江主委他在这段时间的辛苦我们花莲对健美健身这一块也目前在大力的推展我们地区在今年也会举办那个太平洋的健美节到时候也欢迎各位健美好手来到花莲来参与这个比赛随着健身风气越来越盛行，花莲体育会组织也开始积极筹办各项赛事活动。花莲首次办理健美健身锦标赛，将有助推动在地健美健身风气。获奖参赛同学在多元升学管道也能有加分作用。期许同学们朝健康的体态持续精进努力。我们这次是由中华民国健美健身协会，那与花莲县体育会健美委员会这边一起共同来合办这次的热火杯跟全国大专精英赛。那我们先从全国的大专精英赛，因为每年都参赛人数大概都有破200多人以上，那我们都会希望说到各县市去共同主办，就是活络地方的经济跟就是一些地方的体育运动赛事。那这次在花莲这边第一次的举办，我们这样子的合作算盛况空前，因为总共226人来参赛，那有529人次在参与这所有的项目。这次的运动员呢，他们基本上都是因为在6月份就准备要毕业所以变成说他们这等于是最后一次的参赛，所以这次的报名非常的踊跃。那也很高兴，就是这次的徐县长以及我们的副委员，然后还有以及我们的那个体育会的汪理事长，以及我们的主委小江中原这边大力的配合，然后支持这项活动。那我仅代表就是中华民国健美健身协会许安进理事长，然后就是感谢这所有地方的配合。那希望就是说到时候能够有机会，我们在太平洋的时候把它办了一个更盛大那个要超越其他各县市。那我们就会陆陆续续将一些全国的赛事，例如说 Freemodel， 我们也慢慢的把它引进到花莲这边来，希望活络东部地区，让这些宜兰、花莲、台东的运动员都能够来参加。最后由台北市立大学夺得团体冠军，台南应用科大、台湾体大分别获得亚军和季军。台北市立大学邮政线获大专精英健美先生，国立嘉义大学张瑞杰获形体先生。记者蒋邦彦，花莲市报道。